胡歌吴磊写真集，网友早生十年嫁胡歌，晚生十年嫁吴磊，这颜值也是逆天了。早些年胡歌和霍建华拍了一组照片，两人的颜值就让不少粉丝惊叹。如今霍建华已经结婚生子，而胡歌还单身着，让不少粉丝操心。而最近胡歌又和吴磊拍了一组写真集，这两个年纪多少有点出入的一组组合，是怎样一组感觉呢？不少网友看来两人拍摄的写真集后也纷纷给出赞，这颜值也是逆天了。胡歌帅气中又多了一份沉稳，吴磊调皮又可爱，乍一看两人还有点像父子。特别是这一张胡歌无限宠溺的摸着吴磊的头，那感觉真像是父子。胡歌和吴磊两人因琅琊榜而结缘，没有想到私下感情也是如此的好，这颜值真是的秀色可餐啊，相信大家也喜欢这组 CP 吧。